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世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系下生，周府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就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
智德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持悲助，这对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莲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讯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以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讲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持悲助，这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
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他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耳刹女常持念，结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成正德前贤，回向于成正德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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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老师，感谢灵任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晚安。后学导读到这里，谢谢。谢谢丽香组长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前贤们，诵经回向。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啊，老师晚安。很优秀，晚安啊，感恩组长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张前贤晚安，张前贤晚安。